有点像电视购物的开始。好，总之呢，我们现在直接进入正题。因为桌上这么多东西，就是带大家来看2019年出的圣诞限量彩妆。因为呢，现在刚好是，你为什么打不人家？对，我这个就觉得我稍微进入点状况了，好不好？因为呢，大家都知道，其实这时候差不多是百货中期的时候。那第二波呢，每个品牌都会陆续推出一些限量的彩妆，所以我们就是精挑细选了更大品牌的漂亮的圣诞彩妆，想着在今天的节目里面介绍给大家。没有用的，我今天就像是一个举牌小姐一样，就这样子。那不然，不要说我亏欠你，你就点名，你点哪个我们就开哪个。还有这什么？2019年的圣诞倒数月历，开。所以呢，圣诞倒数月历呢，它通常都会设计成这样。担心我要从最大的，就直接从25号当天起。哎、就是。老板刚刚撞到玻璃，对。25号就是这个的迷你版大奖，它就是今年的圣诞限定大。哎，我想问一下，那个它是另外一个圣诞组合是不是？好，我来为大家介绍一下。它一点火，你不要烧到。真的非常喜欢这季今年的圣诞商品，这个上面就是这几年都有出的旋转主罩，所以你可以看，像蜡烛这样点的时候，上面主罩就会跟着上面的东西。就是传说中，你如果上面有天。花板或者旁边如果有墙壁的话，就其实上面这个图案，对，把这些就是老虎十二生肖图案都设在上面。为何有老虎跟一些热带的？这很不圣诞啊！因为它今年圣诞的主题呢是幸运物，所以它就是找了世界各地每个地方觉得是好运的图案。对，有些地方它觉得挂那个虎牙可以驱邪避凶，而且它这个绿色这个啊，它的口味你闻，它就是圣诞树的味道。这边有开到一个是，类似化妆水。对，这是化妆水。它有出化妆水、哦。姐姐也有一些保养系列。然后你看这里还有一个，这个是啊，好可爱、哦，很可爱吧？因为它是香氛贴贴，所以它就是贴的时候会散发出香味。这是他们今年才推出的商品。这一组已经开始卖了吗？已经开始卖了，卖完为止，数量有限。那就有宝可梦吗？没有呢。看起来像是一点会玩宝可梦的样子。我看起来像是一点会玩宝可梦的样子吗？所以植村秀今年的现在才能就是跟宝可梦公司合作，以皮卡丘为主角。设计出了一个角色叫做皮卡丘，就是皮卡丘加植村秀的意思。这一只就是皮卡丘，就是里面的口红，对，然后是南瓜服，很难哦，很难。这是植村秀很有名的刷具，叫做五五刷，然后他今天也做了皮卡丘的版本。你在，这就是各式刷具。来这一组只要多少钱？噔噔噔噔，请上美丽家网站。刚刚讲到那个宣传主照，就除了 Dixie 有出之外呢，它是 Innisfree 的。Innisfree 也是每年都会出圣诞系列。那我看奶油它什么味道？应该是有味道吧？它叫欢乐颂。这很难从文字想象出它什么，是不是有一点？有点欢乐。就刚刚那一颗如果是森林，那这一颗就很像是燃烧的柴火，是不是有点温暖？有点木质，有点芳香味。我觉得你的文学造诣还不错。谢谢，想象力也非常的好。这个其实也是他们的纸质的扩音喇叭，你扩扩一下，你扩的同时，我就在顺便再来开一个什么东西，我开一个这一箱好了。好，雅诗兰黛，不得走这个扑克牌的路线。没错，它就叫幸运扑克牌。你好聪明哦，太明显了。就是他们每年都会以这种很澎湃的大礼包的形式。里面真的有点厉害，有经典的小棕瓶，还有小棕瓶的朋友，还有几支口红，还有保养品以及彩妆品。对，好，来看一下这是什么东西，眼影盘，就是各种秋冬大地色系列。这个跟刚刚那组比起来，就是比较野艳一点的。如果你平常想要上班使用秋冬的话，就用几周；如果要去一个 party 的话，几周。有没有看得出来差别嘞？就是我跟你说，这组真的不得了。这一组就是你看，又有彩妆盘，又有保养品，又有口红。人家价钱不要说，你这样子卖多少？2980。天哪，太扯了吧！我原本还想说半价就已经很厉害了。2980。你确定这是彩妆？这是精品吧？这是迪奥的手拿包之类的吧？问你啊，是你现在商品的，你问我。它其实是圣诞口红的珠宝盒，就是999，就是迪奥的正红。那这组厉害呢，是它除了那一支99之外，它里面还附了5个口红的蕊芯，所以其实你是可以换的。怎么换？这样子拔出来了。装回去，你看，金刚蓝，亮面之外，这个就是雾面质地的999，今年推出的圣诞香氛礼盒。哇哦，哎，是个造景哎。对啊，香水仿佛都在它的宝座上面，然后旁边都会配一些香奈儿的提袋啊，小礼盒，做的很精致耶。是经典的5号。对，但是它是清新版的，所以它是清新程度3香水，它比经典的 Number 5再更年轻。
轻一点。哇，好牛奶！这就是一个你完全就是一个跨年跑趴必备。对，你连包包都不用准备，因为他都帮你，你买这组包包都帮你准备。哦，你猜一下这个，它里面呢有这一盘很闪亮的什么呢？哦，这盘我觉得超美。它是不是腮红？打亮跟腮红，还有腮红盘。布里面呢，索拉包里面装的是这三支金灿唇面。配色我觉得也是非常的实用，超美耶！对，是吗？对，你那个是比较偏玫瑰色，对。那我这个就是上面比较亮的。跨年跑趴，像这一盒这一袋全部丢进去，那个走来啦，来这个水果 YSL， 为什么是水果？是糖果。哦，哈哈哈哈，它是圣诞拉泡啊？是拉泡吗？明明就是糖果啊。我现在除了开箱之外呢，顺便再帮大家示范这些东西，你买回去的时候要怎么样开东西才不会就是乱掉出来，就一开就坏掉。像我刚刚就是很多东西就差点有开坏掉，所以这个就是第一个会这样掉一个小东西出来，然后就是你要接着这样。原来这需要特别教大家，因为看你都是小心眼，还有个小粉红，还有小睫毛膏哎，特别美吧？这什么味道你没讲？它叫做欲望巴黎淡香精。你是不是趁我回头不注意的时候就偷吃？我就是示范给大家看，不要像我这样的那样开，对，就小心翼翼的开好吗？哎、欸，还不错哎，这味道是有点成熟，但是也一点点香，所以我觉得也还好。既然讲到香水呢，绝对不能错过。今年推出的圣诞香水就是这三罐。刚刚有讲到它是无艳蓝的色调嘛，所以今年的圣诞香水这罐玫瑰新玉兰一样有无艳蓝的瓶身。但另外一罐更厉害喽，是什么？什么？真的全部都是无艳蓝。它这罐是最畅销的英国品牌小棕兰的香水，然后今年就是因为圣诞节而换上了无艳蓝的头盘，它就是很清新的花香。我觉得它很透明多汁的感觉，透明多汁，有喜欢。这罐是苦橙也是每到圣诞节就会推出的限定香味，然后它闻起来苦吗？我觉得它就是比较成熟一点，有一点木质调，然后比较浓郁一点点，对，可是也非常适合的东西，比较沉稳。好，再来这个哦，是谁？哦，是 Mac， 那个里面有一个打亮饼，然后配上唇蜜，它还有一根刷子哎，刷子，你是不是可以直接用那个打亮？你觉得只有一色不够？它还有这一盘是另外卖的，那就是献给打亮控，哦，打亮加腮红、精明，然后还有这两个腮红色，是不是很美？水的晚安面膜，它其实是一罐水，两个保湿精华液，然后配上两个水润版的晚安面膜，然后再加两个今年出的晚安面膜的新品，也是男知最受欢迎的商品。然后还有这一位，哎呦好美哦！它平常常态的颜色会是黄色，然后也是因为圣诞节，所以就推出了这个版本。哎，为什么它有两边？它就有一面是遮瑕，一面是气垫，哦，它是双用的。哦，哎，我觉得这样超方便呢，这个真的是跨时代的商品。然后你看它粉扑其实有分上下两区，所以你可以细部的遮瑕，然后上面大面积的在用气垫，而且它的粉扑质感超好，这真的很棒哎，真的很多钱，想买。再来，那这是 Beauty Blender 为了圣诞节推出的惊喜包，为什么是惊喜包呢？开哦，哎，这很像小时候吃那个那个钻石哈，好像舔它哦，所以它就是一个美妆蛋，对，里面就有一颗美妆蛋，然后会送你一个保持造型的清洁皂。是清洁美妆蛋的还是？对，用来洗美妆蛋的。为什么说它是惊喜包？因为绝大部分93%几率你会开到这个颜色，桃红色。但是如果你运气超级超级好的话，说只有7%的几率。对，可以开到。万一等下打开是什么，我就求。对，你说的很好。所以你确定它其他颜色吗？我相信我是奇葩幸运，相信有梦最美，现场开给大家看。我一样有一颗清洁皂，里面但是噔噔噔，哦，这是 Baby Blue 的，这一罐我就很好奇，飞盒吗？你说没有要开盒，飞盒，好，你可以看，这颜色里面颜色是固定的，但也可以打开给大家，因为它有很多色啊，难怪它是限量，因为不一样的蓝，只有在那个惊喜包里面可以得到 Baby Blue 的蓝。可以得到4颗蛋啊，然后你还有4颗
颗清洁皂。这里面这是什么？粉底耶。嗯，美妆淡出的粉底，但是目前台湾还没有上市，所以如果你买这个的话，你也可以抢先试用到。就是你从白人到黑人都可以用。呀，好，下一个来口红。我要先让大家看一下这两支好了，是不是很显眼？这是圣诞做配色啊，这是 Gucci 推出的圣诞限量口红。那常态是金色的，那因为圣诞节才有出桃红色跟绿色的外壳。哦，我觉得这个一定要在镜头前面。哦，这个好丑。很闪很亮，这支呢，大家不要看它颜色，觉得想说天哪，哪一个能用？这套红色呢是 Gucci 经典的25号的红，然后呢，这支其实是推荐大家可以直接擦的哦，是不是稍微就会有点变色？就是一个紫色。好，完胜倒数三个，你先。好，嗯，好，它是谁？哦，苏普推出的圣诞组合。哎，苏普是哪边的牌子？日本。果然很低调，你看。然后他们今年是用烛火概念推出的圣诞。走那么实际的帆布材质。那组合里面就会附一个四色的眼影盘，以红色眼妆为主的配色。然后里面还附上了眼影蜜跟唇蜜。眼影蜜呢，就是走比较闪亮路线。日本牌真的在这一片华丽风潮里面的，就是比较荣登实用王。对，实用的，这很美吗？然后另外除了三色口红之外呢，还有这个全部都是全彩盘。所以你可以单擦，然后你每个颜色也可以配色，也可以配色。嗯，给一个喜欢美术的朋友。来，我们的压轴打造出的圣诞倒数月历，什么东西都有。19号是什么呢？举落节延产年。你怎么知道？因为它后面。原来我在后面看小抄。我推荐你可以开8号。好，8号。香槟林居草木浴油是什么呢？哦，舒服的味道。哦，里面是小小块的。我觉得我看到很棒的东西，磨砂去角质，磨砂啊，用那个超棒，超好用的耶！他们家的那个磨砂的那个很棒，因为它里面有满满的精油，所以用完我知道身体会很滑。对，就是你洗完澡之后撸一撸之后啊，你就冲掉就好了，不需要再很仔细的冲它。对，然后一开始你会觉得哎有点油油的，可等它干了之后，你身体滑，真的跟 baby 一样，我跟你说。就连你那个最最初的橘皮的地方都变成 baby 屁股，我觉得这味道对我屁股是味道。不想知道你屁股是什么。咦，这个很贴心，它就是一包的浴盐。对呀，屁股这个味道超清新的。它不像一般玫瑰，就是很重。对，没有那么重的花香。对，它有在森林里的感觉。对，所以我觉得平常如果你真的觉得天哪，我好像玫瑰人，你要一定要试试绿玫瑰。你觉得会改观？没有哦，茶凤厉害什么地方？我平常就是天哪，我好怕玫瑰那种的。就我之前用到一个他们家之前出的玫瑰的系列，玫瑰茶语，就我 OK 耶。这组价钱是4080，很划算呢。我又没送完再讲，不然你们再讲一个。好，我都喜欢哎，每一样，今天真的讲每一样我都喜欢。你不行，你好，你流落到无人岛，你只能带一个。流落到无人岛的时候，难道你会想要带这些浮夸的东西吗？不可能带蜡烛吧？是不是可以取暖？然后还有那个，你刚真的想的那么实际好不好？就是你真的只能选一个。小孩子在做选择，我都要。我要的，就这样，希望大家都可以找到我心目中的圣诞礼物。我昨天很紧张，都睡不着。啊，你这样睡不着？对啊，既然没有任何卡斯，我还可以睡不着，那也多了。是不是感觉非常的兴奋？我俩好持久，好，这个，对，我太久没那个。